奥迪 Q5 在你心目中不一定是一台好车，但是奥迪 SQ5 一定能满足你的各项需求。今天整备车型就这台上一代的奥迪 SQ5，它主要出现的问题是什么？来，跟我来看一下前轴，这边上摇臂位置啊，上摇臂位置，大家可以看到胶套已经严重开裂，这是左侧，右侧一样。奥迪大多数五连杆结构前轴上摇臂损坏概率是非常高的。那这种损坏，长期用车、长期使用，包括一个转向引起的前轮上摇臂胶套开裂问题，如果不及时治理的话，你的上摇臂后期球头一定损坏。那么我们再往下看啊，跟着我来，咱们看到左前轮这个位置啊，兄弟们，这根臂是直臂，也叫承载臂，后边这个叫弯臂，叫导向臂。那这个承载臂跟导向臂，它们两个对于前轴的悬架结构非常重要。它们除了本身胶套以外，还有对应转向节的球头。那这个结构的话，也是奥迪的精髓。可以看到的问题是什么？胶套全部开裂，开裂的同时还伴随我们路试过程中咯噔咯噔的低频噪音。所以说，我们也间接性的怀疑球头也有损坏。大哥说全部换总成肯定是没有毛病，因为我感觉挺懂的。右前轮可以看到。导向臂就是弯臂的胶套已经严重开裂老化，然后直臂位置一样，同样的问题，可以看到前避震器的位置已经出现了油污，也就是说整个前轴右前轮出现了避震器损坏漏油，左前轮虽然没有损坏没有漏油，但是它的状态一定是不好的，因为公里数太长了。后轴这是左后轮下托臂上倾角臂，刚才我已经看了一遍了，状态还可以，没有特别大的问题，但是往上看，避震器位置，它已经出现了油污，严重漏油，这已经漏了很长时间了。右后轮避震器的缓冲胶已经碎掉了，导致这个防震套往下降下来了。我们可以给推上去，啊，这个角度可以看到啊，这个防震套跟缓冲胶最底下这个接口已经掉了，烂掉了。刚送过来的时候，我进行路试，我跑直线的时候，车的方向盘是这样的，这样才可以跑直线。这个角度跟屏有多大？太夸张了。那之前他经历了什么？经过前轴跟后轴的全方位检测，包括路试环节的体验，这台车大致整备方案如下：2个前轴，总共10根摆臂连杆全部换掉，除了本身支臂连杆之外呢，还有前轮平衡杠一对开口胶。更换支臂连杆包括开口胶的目的是为了解决前轴嘎吱嘎吱异响问题，还有一个咯噔咯噔的细碎的球头异响问题。那同并解决完之后，为了提升这台车的整体操控，我们把4根避震器全换成新的黑筒贝斯登 B4。那么这台奥迪 SQ5 的整备方案大致就是如此。最后收尾工作一定是瑞福特4轮定位。那施工马上开始。OK， 先搞下支臂。施工进度到目前为止，前悬架、整个支臂连杆包括开口胶全部安装完毕。接下来的环节将进行避震器的作业施工。避震器结束之后，我们才可以把车放到平台上进行衬套应力释放。释放完之后，才可以做最终的4轮定位施工。
开始吧。至此，我们做完了这台奥迪 SQ5 的全部施工流程，接下来就是进行计时路试以及4轮定位数据的复盘，最终交付标准验收。我们仍需要与车主共同进行全面路试。在这里，我要感谢给我们保障配件品质的渠道合作伙伴，感谢车主朋友的支持和信赖。我们下期再见。